这一车车的水果。多少钱？10块。10块啊？大家好，我是大龙。今天我们来到了麦积区北洋镇，这是哪个村我不知道，没来过。这里有一个特别大的苹果交易市场，我们来看一看。听说今年的这个苹果价格非常非常的贵，前两天收购价是5块钱左右啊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到底是多少钱。因为我们天水的这个苹果采摘，它根据海拔，每个地区的采摘时间不一样，政府规定的。来看一下，这边是每年最早采摘的地方。哇，这铁姑娘溜的，这直接是绿色的吗？今天大龙暗访花牛交易市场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花牛上市场以后还有个好吗？现在多少钱出客户？四天我要多少？哦，这个。瞧瞧，比咱贵的卖5块钱的，比咱贵的都卖上5块钱。哦。对啊。这个这水箱，好像一直在这水箱。你看我这送快达，大仙啊。10块8，靠着五块，靠着一天，装了两包，早上还4块5呢，结果昨天4块5，上午呢还是10块4。这苹果一看都没熟嘛，来我给大家教一下啊，你看这苹果，一般苹果这个里面不要变成，就是变成红色，它就说明这个苹果熟了。第一看外面，第二的话咬开看一下里面。那不有票了，不要了，你妈的！像这一个成熟度比刚才的高一点。哎，像这种就可以摘了。咬开看里面是白色就熟了。真是光，真是光。上西哈今年第一颗苹果。哇，你啊你啊！这还没死吗？你说颜色就是颜色就是差不多的，苹果还露着呢，还露着，人家里面是绿色的，这种就是没熟。嗯，别人你弄了弄去的就痛过去啊，这就好。这两天每天都有朋友问我，大龙今年的苹果什么时候上市啊？我们每年发货期间就在采摘期间就在，端午节前后啊。大家别着急，水果这东西啊，在树上长一天，它都有一天的口感。你急了，买到的就是生的，生了留到市场上就说，哎呀，现在的苹果没有小时候的味道好吃了。不是说现在的苹果没有小时候的好吃，是因为以前的人啊，苹果不熟，水果不熟，他不摘。现在的人啊。只要你收我就摘，